往上轻推翻开电池盖，拿出充满电的电池，对准孔位插入到电池仓上方的电源接口，放入电池，盖上电池盖，拧上螺丝，机身电池就安装好了。遥控器使用3颗7号电池。起飞前，首先打开机身开关，然后打开遥控器开关。听到滴滴2声，飞机灯光常亮，表示对频成功。短按一键起飞功能键，飞机自动起飞。左偏移时按右方向键微调，右偏移时按左方向键微调，后偏移时按上方向微调，前偏移时按下方向微调。短按一键绕飞按钮，实现360度盘旋绕飞动作。往前拨动摇杆，机身前进；往后拨摇杆，机身后退；往左拨摇杆，左侧飞；往右拨摇杆，右侧飞。短按一键降落键，平稳降落。短按一下一键翻滚按钮，往右拨动摇杆，实现右翻滚。短按一下一键翻滚按钮，往左拨动摇杆，实现左翻滚。短按一下一键翻滚按钮，往上拨动摇杆，实现前翻滚。短按一下一键翻滚按钮，往下拨动摇杆，实现后翻滚。往上拨动摇杆，上升；往下拨动摇杆，下降；往右拨动摇杆，右转；往左拨动摇杆，左转。按一下速度切换按键，速度为1档；按一下速度切换按键，速度为2档；按一下速度切换按键，速度为3档。短按一键急停功能键，1、